的脚步仍然持续，但是乐观中要谨慎小心。那主要是全球经济进入非常不稳定的复苏调整期，复苏的调整期。那有四点啊，第一点是最大消费国了，美国的经济复苏脚步仍然满山而是迟缓，失业率很高。那第二点呢，经济过热的各开发中国家呢，可能延伸的资产泡沫风险。第三个是各国的这个领导人呢，威信呢有待建立，每个国家都一塌糊涂。那第四呢，这个收回纾困金跟升息的效应有待观察。所以我觉得中期怎么看？我觉得台湾半导体业方嘴都很好，但是这个短期，我不敢去讲说第二季就会好到什么程度，但是要谨慎的小心的。董事长过去好像都会秀一个 China 的那个 operation 的状况，这次有没有？我们的 China 的第四季是微幅的成长，那那天看是9800万，那 depreciation 是一季4400 ，capex 是4亿，那么外方的是674股 ，headcount 是1466个。那过去年呢，它从19亿4300呢成长到27亿6100，那那天看是2亿2800，那 depreciation 稍微增加了一些。那 CAPEX 是7亿4600，外方的增加150台，黑康的增加了大概400个。我们再回去一下刚才的问题，这个第四季的 revenue 就会 book 到第一季，假如说 decline 有一个我们自己要估计的 decline， 所以第一季的 revenue 会把这个全部的数字都 integrate 进去。对，本来第四季是完全没有的。对，我们会把第四季跟今年的第四季放 consolidate 来做。